你知道这种7.62毫米的钢管是用来干嘛的吗？哎，这个吃不吃？要不要吃？这个人很可疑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公安局的，什么事啊？你的平时都这么晚才开门营业吗？啊？刚才出去了，我一早就开门呢，我饭都没吃呢，做饭去了。回来，让你走了吗？我们接到相关线索，需要你协助我们调查，请你配合啊。这有什么好查的吗？这都我这都是合法的东西啊。合法？合法的东西你还怕查呀？没。账本是吧？账本，这都我自己做的。我这你们呢，就是吃多了没事干。怎么说话呢？你话怎么这么多呢？来来，你看，让你动了吗？坐好，坐好。告诉你啊，你爬这么高，你摔下来我不负责。哎，你轻一点，那个都是电器，你弄坏了你得赔给我。哎，老板，这什么呀？这个就是那个一个增压水管啊。你知道这种7.62毫米的钢管是用来干嘛的吗？人民警察伸张正义。哦，你要吃啊？你想吃吧？哎呦，要吃哪个呀？来。哎呀，你这些东西，它就是市面上一些普通的增压水管呢。那别人找我订，我就给他做呗。你看一下那里面的那个螺纹，它就增压用的。这都你自己做的？对啊。那你干嘛非要做7.62毫米的？你问我，我怎么知道？别人找我订，我就张华。我告诉你啊，今天你最好给我老实的讲清楚，你说的这些钢管，很有可能是你那些朋友，就是找你定制钢管的朋友，用来制造枪支的。如果经我们调查核实是真的，你是要负法律责任的。我给你半小时，你自己想清楚吧。什么事儿？你在哪里啊？别老问我在哪儿干嘛，我问你什么事儿？是这样的，我老家来电话说要修祠堂，我打
打算把这个店转了，你赶紧回来把枪取走吧。我在外地呢，过两天回去，我找你去拿去啊。你在外地，你在外地哪里啊？你老是问我在哪儿干嘛？你旁边是不是有警察？没有，我要骗你，我是你养的。